大家好，欢迎收看《行不离》。您绝对想象不到大自然的美丽会是如此的神奇惊人，这是科幻电影的场景，还是外星人的艺术创作？其实眼前这不可思议的美景都是人类自己的失误创造的。100多年前，人们为了寻找水源，在这里打了口井，可井里喷出的居然是开水，并不能用于养殖灌溉。当工人们试图去把井口封住的时候，却发现这几乎不太可能了。直到1964年，一个地热电力公司在这里打了第2口井，但涌上来的开水却没有足够的热量供地热发电，新打的井又被废弃，导致更多的地下开水源源不断涌出地面。水中的碳酸钙常年累月沉淀在井口周围，使井口越长越高，逐渐形成了围绕井口不断增长的小山和梯田。水中的硫磺和铁的氧化使得小山表面呈现出亮丽的黄色和红色，我们看到的绿色则是在潮湿温暖环境中生长的湿热的水藻。在地球上，这奇怪而神秘的超自然景观绝对是罕见的。这就是位于美国内华达州黑石沙漠旁一片私人土地上的间歇性飞喷泉。20世纪30年代，这里曾有一个飞机培训机构，所以现在飞喷泉周围的广阔区域被称为飞牧场。前些年，一个非营利组织以650万美元的价格买下了牧场，这飞喷泉也一起当作私人财产被转手。从此以后，周围安装了铁网，不让随便参观了。但从附近的公路仍然可以看到泉水喷涌的场面。上百年来，飞喷泉为飞牧场创造了几十个天然水池，这里已经成为一片拥有湿地和草原的沙漠绿洲。飞喷泉的废水养育了耐热耐流的细菌和湿热的藻类，与后来出现的小鱼、天鹅、野鸭共同形成了自己的生态系统。飞喷泉的颜色会随着季节和喷水量的不同而不断变化，看起来五颜六色的山丘就好像一座时刻在喷发的微型火山。日落时分，沸腾的热水喷涌而出，会显得尤为壮观。此情此景，恐怕已经无法再用地球上的语言来形容了。来次旅行长一点姿势，下期内容更精彩，敬请关注，形影不离。